大家好，歡迎來到我們的中文播客，我是盼盼。大家好，我是老陸。今天我們要聊一個非常非常有意思，甚至有點危險的話題。對，陸哥，我先問你一個問題，你以前惹女朋友生氣過嗎？哎呀，這個問題有點難回答。不過說實話，肯定有過。男生嘛，有時候就是不太懂女生到底在想什麼。沒錯，其實很多時候，女生一開始只是有一點點不高興。對，可能只是因為一件很小的事情，比如忘記回消息，或者忘記買東西。但是，如果這個時候男生說錯了一句話，那個小問題就會立刻變成大問題，也就是我們說的女生的脾氣會立刻爆炸。立刻爆炸這個詞很有意思，爆炸本來是說炸彈的，砰的一聲，這裡是用來形容一個人一下子變得非常非常生氣。是的，所以今天我們就準備了一份特別的清單，叫做女生生氣時男生千萬不能說的5句話。這5句話簡直就是火上澆油，不僅不能解決問題，還會讓吵架變得更可怕。所以，如果你是男生，一定要好好聽這期播客，學學怎麼避免說這些話。在中國，這叫求生欲。哈哈，求生欲就是為了讓自己在女朋友面前好好活下去的欲望，太真實了。如果你是女生呢，聽完這期播客，你可以馬上分享給你的男朋友，對他說：“你快來學一學。”我覺得今天這期節目在情感頻道一定會被大家瘋狂轉發的。那我們就趕緊進入正題吧，我已經有點緊張了。好的，讓我們來看看排名第1的危險句子是什麼。這第1句話就是：“你要是這麼想，我也沒辦法。”哇，陸哥，光是聽到這句話，我的拳頭就已經硬了。來，我們給大家表演一個小情景。假設現在女生發現男朋友周末要去和朋友打遊戲，不陪她。好，我演生氣的女朋友，我會說：“你周末又要去打遊戲，你是不是覺得遊戲比我重要？”然後男生通常會有點不耐煩，回答：“我好不容易周末休息一下，你要是這麼想，我也沒辦法。”大家聽聽，這就是典型的找死。本來女生只是希望男生能哄哄她，結果男生直接放棄溝通了。其實很多時候，男生說這句話，心裡想的是：我根本沒有覺得遊戲比你重要，是你自己想太多了。但是女生的感覺完全不一樣。女生聽到的是什麼呢？女生聽到這句話，心裡想的是：所以你覺得是我的錯，你連解釋都不想解釋了？是的，這句話最大的問題就在於“我也沒辦法”這5個字，它表現出一種消極的態度，意思是我不想努力了，隨便你吧。沒錯，女生在戀愛裡很看重態度。如果你解釋，說明你在乎我；如果你說我也沒辦法，那就等於在說我不在乎你怎麼想。這就是為什麼這句話會成為第1大禁忌，它直接關閉了溝通的大門，把所有的問題都推給了女生，好像是女生在無理取鬧。對，我曾經有個朋友，她男朋友一吵架就愛說這句話，最後她真的受不了，分手了。因為沒有人願意一直面對一面冷冰冰的牆，確實很傷人。其實這個時候，男生只要換個說法，哪怕只是說我真的沒有那個意思，你別亂想，效果也會好很多。只要你願意解釋，女生還是願意聽的。千萬不要用我也沒辦法來逃避問題。記住了，男生們，這句話絕對要從你的字典裡刪除。接下來我們看第2句話。第2句千萬不能說的話，殺傷力也很大，那就是別鬧了，行不行？哎呀，這句話也是絕了，聽完瞬間想打人。我們再來演一段吧。好啊，這次假設是女生在外面受了委屈，回家想和男朋友訴苦，但男朋友在看球賽。我會很委屈地說：今天我同事太過分了，把工作都推給我，我氣死了，你都不聽我說。然後男生可能頭都不抬，盯着電視說：哎呀，多大點事兒，別鬧了，行不行？我這看比賽呢。哇，如果你敢這麼跟我說話，這台電視機今天可能就不保了。
太可怕了。不過說真的，男生說別鬧了，通常是因為他覺得这根本不是什麼嚴重的問題。但在女生聽來，別鬧了這3個字是非常不尊重人的。我們生氣是因為我們真的覺得受傷了，或者遇到困難了，我們是在認真的表達情緒。对，但是男生用別鬧了這句話，就把女生當成了一個在地上打滾要糖吃的小孩子。非常對，這就是居高臨下的感覺，好像只有你男生的事情是正經事，我女生的煩惱全都是在鬧。這種感覺確實很糟糕。其實很多時候，男生的邏輯是想用一種輕鬆的方式把事情蓋過去，希望你不要再煩心了。可惜完全用錯了方法，女生不僅沒有輕鬆，反而會因為你的這種敷衍態度變得更加憤怒。所以，男生們一定要記住，當女生很認真在生氣的時候，你絕對不能用開玩笑或者敷衍的態度去對待。是的，你可以說怎麼了，跟我說說，但絕不能說別鬧了，因為我們根本沒有在鬧。這真是很重要的生活經驗。好，那我們接着往下看第3句。接下來是第3句，這句話非常普遍，很多男生覺得很委屈。我錯了，行了吧？如果男生用這種語氣說這句話，這絕對不是在道歉。男生其實很無奈，比如兩人吵了半個小時，男生覺得太累了，他只想結束這場戰鬥。對，我們來模仿一下。女生說，你昨天明明答應我早點回來的，結果又喝酒喝到半夜。然後男生皺着眉頭，很不耐煩地說，哎呀，是，我錯了，行了吧？你還要我怎麼樣？聽到這裡，女生心裡的火肯定更大了，因為那句行了吧聽起來真的非常刺耳。男生在說這句話的時候，心裡其實是不服氣的，他的意思是為了讓你閉嘴，我假裝認錯。這就是問題所在，我們女生可不是傻子，我們完全能聽懂這其中的話外音。女生吵架有時候要的不僅僅是一個對不起，我們要的是你真的明白自己哪裡做得不好。对，但是加上了行了吧這3個字，整個句子的味道就變了，它變成了一種道德綁架。沒錯，好像如果我繼續生氣，那就是我不講理，因為你都已經認錯了，這真的讓人很憋屈。其實我知道很多男生不是故意要氣女生，他們只是不擅長處理這種情緒高漲的局面。我可以理解男生的笨拙，但是這種帶着情緒的假道歉，真的不如不道歉，他只會把問題拖得更久。是的，如果你真的覺得自己錯了，就看着女生的眼睛，認真地說一句，對不起，我錯了，下次不會了。這就足夠了，千萬不要加什麼行了吧，算我錯了吧，這些多餘的字眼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語氣。好，現在我們來看第4句話，這句話其實非常有攻擊性。我覺得第4句話已經不是逃避溝通了，這簡直就是在罵人。這句危險的話就是，你又受什麼刺激了？對，這句話聽起來就像是在看一個神經病一樣。我們來演一下這個讓人血壓升高的場景。好，假設女生因為男生忘了2個人的紀念日，回到家一直冷着臉，摔摔打打的。我會把包扔在沙發上，說，你今天一整天腦子裡到底在想什麼？男生完全忘記了紀念日，覺得很莫名其妙，於是脫口而出，你回來發什麼脾氣？你又受什麼刺激了？完了，徹底完了。如果陸哥你敢這麼說，那就不是冷戰能解決的問題了。確實，受刺激在中文裡通常是形容一個人遇到了很大的打擊，導致精神不正常了。對，所以當男生說這句話的時候，潛台詞就是你現在的憤怒是不合理的，是你自己精神有問題。男生這樣說其實是一種防禦機制，因為他不知道你為什麼生氣，他不想承認是自己的錯，就把原因歸結為你受刺激了。這是很不負責任的做法，他不僅沒有解決女生為什麼生氣的問題，還否定了女生的情緒本身。而且那個又字非常致命，你又受什麼刺激了，意味着男生覺得你經常這樣無理取鬧。說得太對了，我聽到這個又字，馬上就會把過去的舊賬全都翻出來，跟你吵到底。所以，當你覺得女朋友情緒不對的時候，正確的做法是問發生什麼事了，而不是去攻擊她的精神狀態。
是的，帶着關心的疑問和帶着攻擊的疑問，給人的感覺是完全不同的，大家一定要分清楚。好的，我們已經聊了4句了，馬上進入最後一句。這句只有3個字。這最後一句千萬不能說的話只有3個字，但是殺傷力絕對排得上前幾名，那就是至於嗎？哎呀，至於嗎？這句話真的太讓人心寒了，它簡直就是一盆冷水直接潑在女生的頭上。在中文裡，至於本來是表示達到某種程度的意思，至於嗎？就是反問你，有必要這麼誇張嗎？有必要這麼生氣嗎？陸哥，我們還是來個情境再現吧。比如我不小心把杯子摔碎了，心情很煩躁。好，我就走過來說，不就是個杯子嗎？再買一個就行了，看你氣成那樣，至於嗎？我立刻就會反駁你，什麼叫不就是個杯子？這是我最喜歡的一個，而且我今天本來就很倒霉了，你還在這說風涼話。其實站在男生的角度，他可能真的是在用理性的思維幫你分析，覺得杯子碎了是小事，不用那麼難過。但這種所謂的理性，在女生情緒不好的時候，就是一種極其冷漠的表現。有時候我們在意的根本不是那件小事，比如那個杯子，我們在意的是，我都這麼難過了，你為什麼不能理解我一下？我懂了，女生其實在尋找一種情緒價值，需要男朋友和她站在同一邊，而不是像個裁判一樣去評判她該不該生氣。完全正確。當你說至於嗎的時候，你就是在對我的情緒進行打分，覺得我的情緒不合格。這個解釋太精闢了。我覺得很多男生真的不是沒有愛，而是缺乏這種同理心。對呀，你只需要走過來，抱一下，說一句別難過了，碎了就碎了吧，小心手別劃破，這樣不就好了嗎？其實就是提供一點關心，而不是去評價事情的大小。這句話，男生們也要深深地記在腦子裡。以上就是我們總結的5大禁忌句子，只要說出口，女生保證會立刻爆炸。既然我們說了這麼多不能說的話，大家可能會問，那我到底該怎麼做呢？別急，我們接下來就給大家一個萬能的解決辦法。為了挽救廣大男生的求生欲，我們總結了一個緊急滅火3步法。這個方法不僅對男朋友有用，其實在朋友、同事之間發生矛盾的時候也非常實用。沒錯，那麼第一步是什麼呢？第一步非常簡單，叫做閉上嘴，認真聽。其實就是態度問題。當女生開始生氣的時候，男生千萬不要馬上反駁，不要急着去解釋。很多男生一看到女方生氣，第一反應就是我沒有，不是我，你聽我說。這會讓女生覺得你在逃避責任。是的，女生這個時候需要的不是你的辯解，而是你願意傾聽的姿態。你應該看着她的眼睛，表現出你很重視她的話。對，肢體語言也很重要，不要一邊看手機一邊聽，要停下手中的事情，專注地面對她。只要你做到了認真聽，女生的火氣其實已經慢慢不再往上漲了，這是一個很好的開始。那麼等女生抱怨完之後，就進入了非常關鍵的第2步，肯定她的情緒。這一步是很多男生的盲區。什麼叫肯定情緒呢？就是你要告訴她，她現在的生氣是合理的。給大家舉個例子，你可以說，原來這件事讓你這麼委屈，難怪你會這麼生氣。如果換作是我，我也肯定不高興。哇，陸哥，如果我生氣的時候，男朋友對我說出這幾句話，我的脾氣馬上就能降下一大半。這其實就是心理學上常說的共情能力。哪怕你心裡覺得這件事其實不大，但你也要先認可他的感受是真實的。沒錯，其實女生很多時候啊，就是想證明自己是被理解的。一旦她覺得你站在了她這邊，她就沒有理由繼續發火了。這比說至於嗎？或者別鬧了要高明10000倍。你要順着他的情緒去安撫，而不是去對抗。完全同意。那麼情緒安撫好之後，我們就可以進入第3步了。第3步就是發揮男生理性思維優勢的時候了，提出具體的解決方案。對的，只有情緒安撫是不夠的，問題最後還是需要解決，不然下次還會因為同樣的事情吵架。這個時候，你可以用商量的語氣問，你看
這樣好不好？以後我去打遊戏之前，先陪你看個電影，怎麼樣？這個態度就非常好，你不僅承認了問題，還給出了辦法，而且用的是商量的語氣，非常尊重人。或者，如果是忘記回信息，你可以說，這次是我不好，以後如果我很忙，我保證會先給你發個消息，告訴你一聲。只要是有誠意的解決辦法，女生基本都會接受。這時候火早就滅了，說不定還會覺得你很有擔當呢。所以大家看，認真拼、肯定情緒、提出方案，這3步走下來，再大的火也能被撲滅。這才是成熟的人處理感情問題的方式，不是逃避，也不是互相傷害，而是共同面對。好了，不知不覺今天聊了這麼多，我們再來幫大家快速複習一下那5句千萬不能說的禁語。大家也可以在心裡默練一下，看看自己有沒有不小心踩過雷。第1句，你要是這麼想，我也沒辦法。這是放棄溝通。第2句，別鬧了，行不行？這是敷衍和不尊重。第3句，我錯了，行了吧？這是毫無誠意的假道歉。第4句，你又受什麼刺激了？這是在進行人身攻擊，否定女生的理智。最後第5句，至於嗎？這是缺乏同理心，用冷漠的態度去評判別人的感情。希望大家的字典裡以後永遠都不要出現這5句話，當然更希望能用好我們的緊急滅火3步法。今天的聊天真的很開心，希望大家也能從中學到一些有用的中文表達，更重要的是學到怎麼和身邊的人更好的溝通。沒錯，如果你們喜歡今天的播客，別忘了給我們點讚，還要訂閱我們的頻道哦。你們的支持對我們非常重要，如果有男生或者女生朋友需要聽，趕緊把視頻分享給他們。還有一件事，大家是不是覺得今天我們說了很多有用的句子，想記下來複習？不用擔心，我們已經把今天聊天的完整文字腳本準備好了，大家可以直接在下面的置頂評論裡找到鏈接，免費獲取。一邊看腳本一邊聽，對學習中文非常有幫助的。那我們今天就聊到這裡，感謝大家的陪伴，我們下期再見。下期見，拜拜。